最近白百合和陈伟霆一起拍摄的新剧曝光不少路透照，在照片中白百合顶着烈日在拍戏，而手中正在操控着无人机。不过不知道是不是天气太热了，白百合拍戏面无表情，看着小演员望天等着看无人机，但白百合歪着头一脸的不开心。而等到休息间隙，助理拿伞给白百合打上后，心情貌似就变好了，露出了笑颜。或许是白百合看到小演员想起了自己的儿子元宝吧，所以母亲尽显。白百合这次穿的是一身比较宽松的衣服，身材看不大明显，但是看上半身还是可以感觉白百合胖了的。而且前两天的路透照，白百合穿的是紧身的衣服，看起来真的发福了不少，整个人胖了不止一圈。